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永恒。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天的话，跟大家唠一唠这个三国战记绿牌抽火啊，可以一个双赵云的一个摇杆组合小片段啊。这里可以看一下，我是一个 A 赵云啊，然后呢有下边这个八元老板用一个 B 赵云，我们两个人的决定啊，先虐杀一波曹操。那么呢，先清个兵。这个曹操呢，有的时候会卡住一个小兵啊，不知道卡哪儿了。你也看到呢，右下剩余敌人数量两个，曹操一个，另外一个不知道卡哪儿了。我这里飞碟起，暴气。大鹏展翅，他这个赵云暴气也大鹏展翅，这样的话呢，两个赵云的大鹏展翅肯定是可以互相接的，是吧？然后他是 B 赵云 ，B 人物的暴气呢无限连，所以说呢形成了这个局势啊，画面极度凶啊，一个赵云在左边，一个赵云在右边，两个人对着曹操，一顿大鹏展翅，一套秒杀，甚至气槽都没走完，是吧？双赵云的威力看来也是不错的。OK， 杀人自然少不了这个每日的这个日常了。我们再对对这个武神，没有啊，就是这儿。这个武神呢，我们是没有这个曹操令牌的，也不知道当时曹操令牌丢哪去了。但是不要紧啊，我们有衣服，我们有大鹏展翅。OK， 这样的话呢，我们两个人呢用衣服啊，之后呢继续大鹏展翅互相跑。你看他们经常就是这个血量掉的非常快啊，瞬间就一万多，瞬间就一万多，这个血量掉的非常快。之后呢，他这里先扔个衣服，我再扔个衣服啊，我这个时间掌握还是不错的。他这个对自己隐身衣剩余时间的掌握，我就是看他的时间了。他比我先扔的啊，他扔完之后呢，我再扔就没问题。那么呢，接着跑。哎，你行歪了，好了，衣服快没了，惨就一个字啊，你先没了。哎，他这里又扔一个，我再扔一个。OK， 那最后的血量呢，七万多，已经开始隐身了。如果跑得好的话呢，一次跑死。但是呢，现在气槽要不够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气槽，没气了，没气了啊，没气了，没气的话呢，就不能无限连了。这样的话呢，这只金刚筋啊，获得了一个。展示时间刚好，我俩一个都消失，中了一个大嘴。哎呦！然后呢，他给我一个千里扣下了。啊，之后，这个半圆老板被这个武神也击杀了，但是不要紧啊，有来有回嘛，是不是？那么呢，我们再次站起来，一个动物叔给这个。这个情况为什么又是你国宝？你怎么走这么开心？总太开心了。等会儿啊，我这边。OK， 那准备继续。啊，这位置呢，单升一个武神了，又到了一个虐武神的环节，变成了一只大鹅，掉血吗？给他一只六六一桶，但是发现不怎么掉血啊，这个真的是刮痧小分队了，这个掉血量就是跟刚才比不了。确实真是刮痧呀！哎呦，不行了，对面给我捅飞了。哎，一个动物说没变上，我再来一本野猪，放个招吧。还有一本动物说挑个酒壶继续跑，这个大鹏展翅刨动物可能有点费劲啊。他这个 B 赵云也没办法，这 B 赵云大鹏展翅又被移，他只能顶着板边跑。哎，就这招厉害，距离，哎，还挺稳，好吧，刚说完挺稳掉了。还有一本动物书，我们再给他，还有动物书了吗？让一命，时间要不够了，时间要到。最后能不能给他变成熊猫啊？哎，98秒够了，没熊猫，要不然时间不够。我还相信你总看我打三国，你应该也能看懂啊。来九哥，时间是多么的重要，对吧？大神对时间的掌握是多么的精确。好了，咱们继续大鹏展翅，又变回来了，不要紧啊，不要紧，变回来了。就变回来揍呗，对不对？前面曹操咱都揍了，咱还差一个这个。扔了个什么玩意儿？我看到有活啊！啊，你可以看到这个人还是挺有意思的。哎，这位置呢，这个半圆老板变招了啊，他变了白鹤亮翅。那没事，我俩白鹤亮翅还能互接。我哪个都能互接。啊，这为什么说有意思呢？看大鹏展翅能互接啊，六六六能互接，就白鹤亮翅能互接，是吧？哎，所以说这个人物还是挺好玩的。这个钻火的白鹤亮翅是这个白赵云钻出来的啊，我这个呢就是原版的白鹤亮翅。OK， 继续钻。这白鹤亮翅的伤害还不俗，你可以看到是吧？目前为止呢，这个比之大鹏展翅呢也不弱多少。他没气了，他继续爆啊！只要他那个人战胜一下，我这边就中无限连，无敌的招，重新计算四招一式，然后再来对无敌啊，可以。没气了再爆，太惨了吧！啊，他那边没气再续上，兄弟你防防手啊！不是最终 BOSS 吗？你防防手啊！太惨了，他为什么不还手？哎，还手了！哎，他俩十把了。对于那个武神的加血，我们表示很开心、啊。哎，就等你还手呢，很开心。这半天就等你还手。又死了，这黄手又拉屎了。我们甚至希望他再加点血。黄手起来，好吧，那彻底了。那么今天的这个视频小短片呢，就给各位带到这儿了。咱明天同一时间不见不散，拜拜。